有民众去伫高雄一大路营区，发现业者接伤济人客来遐咧欣赏跨年的烟火，规个拢人客人，而且内面的环境设备拢甲宣传的差真济。高雄市观光局接到通报了后，就去调查，发现到这个业者根本就是非法的营业的，要甲因开罚单。规排布棚加上汽车，看落是真下。另外一区虽然较宽，毋过有真侪红狗遐。有人放假，甲根本就困袂去。有民众上网控诉讲，下年伊去高雄大树某一个营区露营，煞拄着人数超棚等等的问题，伊是规巴肚火。营主他就是像我现场就是你们现在看到的这样子。如果你们不愿意的话，我可以退费，全额退费给你们，我还可以马上收人进来。后面我们不是停了车子吗？那边本来他叫我们全部的车子全部移走，他还要再收账进来。伫营区看下年烟火，游客是叉。毋过有游客怨叹讲，这个营区现场看落是棚真久，甲宣传的相片是差真济。毋过伊专工为大众来甲遮，古不离种敢若会当伫遮住眠，而且佫拄着疫情下变数甲水无够等等的问题，这个业者可能是非法经营。毋过初日下晡去露营的民众认为讲，这问题并无大。没有啊，我们没有要改变啊。我们是违规啦，不要说我们是违法啦。他们那个地方只是临时而已啦，餐厅那边是合法的，他那边我们就是本来就是农地嘛，农地打仗这样子而已。业者便讲，敢若是违规尔。毋过观光局讲，这个业者营区是属于一般农业区，特定目的事业用地，并无申请设露营区的登记，所以袂当露营。最近会稽查，而且按规定来处分。也若这已经毋是头一个非法经营的露营区。救援的人员伫钓鱼池内底咧搜救，伫苗栗岛南一个无登记的营区，下年发生一对爸仔囝伫遮渡水死亡的事故，互县长将当今下令，要求苗栗县的业者伫期限内爱做登记，若无会严格处理来裁罚。即马露营当时行，嘛互各地露营区是条拢人阵，地方政府若是无严格管理，恐惊会造成更较侪乱象。记者综合报道。